是替代。伊是安怎哈？知影伊是安怎？我发现伊的时阵，伊就昏迷不醒啊！我看伊搁淡薄仔开伫，我就甲伊挨转来啦。哎呦！红姐啊，伊还阁救无？这我嘛无啥清楚。伊的心脉真正常，但不过伊的血脉真混乱，这我嘛唔敢断定。红哪咧，咱莫甲救。规日这个人也毋是啥物好人啊啦。人讲哦，救人就唔通救人。虽然伊过去甲我有过冲突，但不过伊毕竟是我的师兄。不管伊以前安怎对待我即马嘛袂当对伊不仁不义。红姐啊，我感觉你变足多呢。即几工啊，我倒伫无莲的身躯边，常常甲伊学了真侪我以前毋捌学过的物件。红姐啊，是讲无莲师傅交代我爱找迄车诊罩吼，来医你目睭呢。即马药厂无找到，搁加一个病人。我想起来啊，这病吼叫做心脉移位，若是要治疗伊吼，就要去第二国呢。啊？第二国，迄是啥物所在啊？为这个所在吼，往西北方吼一直行，差不多爱7天的路程啦。7天的路程。7天的路程哦。你的意思，唔就叫阮挨7天去到迄个所在？伊就等的呢。真是的，我知影阮师兄过去作恶多端，我嘛唔敢要求大家啦。可是伊命中注定要死伫遮，这嘛是伊的命。哎呦，金小兄啊，咱若无带去第二国哦，安尼咱就变成见死不救啊！无连师傅常常甲咱教讲，啥物众生平等啊。伊虽然是一个歹人，不过嘛是人啊。是啦，这我知影啦。我即马是咧烦恼无莲师傅呢。天光啊呢，伊到即马我也袂转来，干袂出代志哈。无安尼，恁带伊去第二国，我来找师傅。哈？不过你一个人去，安尼敢毋是真危险呢？我这条性命是师傅救的，就算是刀山油鼎，我嘛不惊。过去。红姐啊，阮已经决定啊啦，阮即马送去第二国。是我害你，都是我害你。落地个应该是我害你，是我害你落地个的。即摆白虎家已经拢破去。我是要来落去地下救你，甲救阮阿娘嘞。我白虎惊，我是要来去地下的阿娘。我是要来去救伊的，叔，阿娘，阿娘。县长，嘿。刚提单已经。什么人？小姐。一位师傅，你先入来坐啦。小姐啊，你哪会伫遮？我本来就住在遮的。你伫遮？无然身躯边啊，颠来颠去，迄个小姐，我知影，伊是火红红。火红红？你讲这是啥物意思？我讲这吼，你听无啦？足水干有水无啦？一碗我啉下有水无啦？一位师傅。你哪会安尼啊？我咧甲你化验一碗水安尼，你也做袂到安尼？一位师傅，我问你一个问题，你是安怎会来遮呢？
我也知，啊，都吼迄白玉镜咧，互卷起来了，啊，我目睭就安尼乌起安尼，啊，等我目睭紧起来，佮醒起来的时阵哦，啊，都伫遮。那安尼讲，你还佫活着？嗯，啊，我若无活咧，我敢会当坐踮遮甲你讲话哦？幼儿师傅，你知影这是啥物所在无？这啊，这是地府哦。所以水我毋才免互你啉，你若啉了后，你就免倒转去。即摆毋是共款，我即摆无啉水，嘛是袂当倒去啊。我有看过林提达，甲无良表兄拢有来过。啊，你用等无良表兄若是来，伊用带你倒转去。伊若唔来，我唔就拢唔免倒去啊。我不管了，我要来找看对倒转去啦。幼儿师傅，幼儿师傅，幼儿师傅，你紧倒来，你免乱走啦，幼儿师傅。哎呦，那愈走愈暗啊呢！我好像有够忝，歇困一下。哎呦，大家即摆安尼乌天暗地安尼，但是幼儿师傅，你倒去下，紧倒转来啦！小青啊，你伫倒位啊？小青啊，你伫倒？师傅，你倒来，我听你的声，我拢无看你影，你倒去倒来啦！这是阴间地府哦！当安尼，这是要对倒出去啦？我有法度。莫靠我俩啦！莫靠我俩！师傅，你来带我出去啊！你袂使甲我放在遮咧！当时啊是你哦！害我惊一个。是讲你这人嘛真奇怪呢哈！你安尼想空想芳哦，安尼就是想讲要摕到迄个白玉镜安尼啊！即摆你已经得到啊咧，人也伫遮啊咧，你再反倒转来，逐项拢无爱伫遮啦。师傅啊，你也带我出去吼，我就把我所有的财产吼，拢总互你，安怎？打我一个出家食菜人，对无？嘿，我伫你遐财产是要创啥啦？你不如吼摕去布施吼遐善下人，安尼嘛较有意义。对，有理，我把我所有的财产哦，布施互迄善良人，吼，安尼带我出去。你若真是有影吼，要改过向善吼，我是会当考虑吼，带你出去啦。是讲我唔知你真诶假啦。小你放心啦，我会使救抓的啦。我若白惨吼，我都落18地噶，安怎？但你即摆都已经伫18地噶，你要搁落地几站呢19，这就18站咯。表示我诚意啦。生意哦。对。安尼好，答应你。是讲你要布施吼，遐话拢是对心肝来讲出来哦。既然你若已经讲出来，就要做会到哦。对。若无吼，以后你后悔就袂负哦。我知，你。行。师傅，这都乌叔叔乌妈妈，要安对出去啊？哎呀，我自然都有办法啦。你对我3尾机吼，下叫我按，唔得出去哦。你若出去，我唔知哦。行。你走倒去，敢会？
记姑娘，是我害的，师父是我害的，已经到地狱啊！地狱？你甲我讲，地狱要为倒去？地狱要为倒去？要安怎才会来去地狱？师傅，你是咧讲啥？我哪拢听拢无。我要来去地狱。我仲晓什么道算？有定，我若唔惊，我要落来去。还有真侪人伫遐等我去甲伊解决。师傅，只有勇敢的人才会当落去地狱。当你是勇敢的人，是要安怎去？弄对，只要我若死，我会变做勇敢的人啊！安尼我就会用去地狱啊！师傅，咱莫讲遐济好无？金上影，等咱出着急的，咱先来转好无？开机，来，先中你举咧，听我的话，出大力，为我头壳甲我讲落，安尼我就会用去地狱啊！师傅，你若叫我做这种代志，我哪可能举这个神中甲你讲？哎呀，无林师傅，好在你敢若起笑，我紧等下做红姐才会使。顺利哦！红姐，你有要紧无？我不要紧，我只要休困一下就好。哎呦，你这是何苦咧？你只要甲救吼，啊万一若翻头来害你，安尼你敢有价值？以前无得甲我安尼想，也毋过即马，我甘愿伊对不起我，我嘛无愿意对不起伊。唉，像哇！主兄，主兄，是你救我是？连人想讲你安尼做，我就依伫你的目睭。我捌讲过，我连要知影去神中的咒语。我嘛已经甲伊讲过，神中并无咒语。你想讲我会相信？迄个神中，我的神中咧，啊？紧讲！恁像我神中藏在什么所在？啥嘛是假骗我？唔通讲我对无起？无啊！啊，我发现你的时阵，你边也无神中伫的，但你是咧讲啥？是嘛？我咧讲啥？我互你试一下昏金错骨的滋味，你就知影我咧讲啥。杜秋，主兄，你唔通袂，是经常救你，你要哪会当恩将仇报咧？好，只会甲我讲神中藏在什么所在，我绝对袂为难你。喂，你这个人哪安尼哈？人讲啊，拢嘛是实在话啊。你去神中囥到什么所在，我根本拢唔知影。干那直直要叫人讲，但是要讲什么话？既然恁家唔讲，那就唔通怪我。大姐妈，红姐啊，快紧，哦，我连师傅起笑，伊起笑啊！什么代志啊？哎呦，伊个惊一人细细念啊，讲啥物要去地府啦，啊，叫我行去神中甲讲啦，哎呦，伊起笑啊啦！你敢有甲伊讲？哎呦，我哪会甲讲啦？我惊到要死啊，唔知要安怎啊！我唔知，紧转来才找恁啊！啊，无连即摆人伫倒。哦，伊伫山骹。系啊，紧来，咱紧来去。即摆要去地界的办法只有一项，唯一就是结束我一条性命。要若无，我就无法度通去救阮阿娘。阿娘，你等我。无莲，真久无看啊吼！是你啊？你想要创啥物？我是来替你完成你的愿望。你敢是想要阴间地府？我当替你引路。你想要杀我？
无唔对，我要用你手中的这个线中，替你完成你的劫数，将线中起来。我虽然真想要去地家，也毋过线中是豪门的姓分，要哪会交互你魔界的人？无然，我坦白甲你讲，我今日来，唔是干那要爱这个线中，我阁要知影这个线中的咒语。我毋是早就甲你讲过，只要你若有诚心，举着这个线中，就会发出真大的威力。哦，那呢？你的意思是唔肯讲？根本就无啥物咒语嘛。我嘛唔惊你唔讲，不过这摆我无想用强迫的手段，我要用条件甲你交换。你讲这句话是啥物意思？你唔是想要去阴曹地府？只要你会将这个线中交互我，而且佫将咒语甲我讲，我当带你去地府，互你甲人领见面。真是嘞。也毋过，我会免讲你啦。不过你是唔通袂记了，这小青甲有缘嘛伫地府内面等你。就亲像我拄则讲的，我袂免讲，你豆豆啊考虑好清楚，等你来想通了，你才来找我。小等下，安怎？你想通啊是？好，我答应你。人讲无人是一个好主，果然无毋对。你为着叫你阿娘，竟然会当放弃着父文的性命。先中交来。线中会用互你，也毋过，咒语爱等到去到地下了后，才会用甲你讲的。我只是会用先甲你讲，咒语只有4字。4字。好，那安咱咧决定。不过，你上好是唔通骗我。你应该知影，若是骗我，会有啥物款的后果？我的自强自立嘛，做人理。林进前，我用离婚脱票台湾，将你的3分7票带走。你上好是唔通用你的武力抵抗，若无，到时阵若是走火入魔，我是无要负责任。你放心，我心意已经决定了。只要你会当带我落来去地下，其他的代志你唔免烦恼。真好，那你即马将你的冤情纳入你的担定。刘元叔，你起起来。哦，哎，小青啊，是你甲阮救的啊？无啦，我要拿迄个能力，这是阴司地府神奇目测，我哪有法度救恁？我好下恁的时阵，恁就去赴美不请啊。你请来了？哎，师傅，啊，你不是讲要带我出去，哪会还阁伫咧遮？啊，你紧想个办法嘞啊！哎呦，啊你是咧着急啥货啦？咱会当出去是缘分，袂当出去嘛是缘分，何必着急咧？不要紧，我家己找路出去。哎，施主啊，施主啊，哎呦，那这么匆忙啦，你看要安怎啦？刘元叔，咱紧对来去，咱袂互伊家己一个乱走，检查伊若是做了毋对，再来往死社都害。好，行。这敢就是阴司地府是？应该无毋对。我的离婚脱票大法，从来就捌信我。那咱即马爱往倒一个方向来去？无咧，既然我已经带来到地府，你应该将这个线中的这句跟我讲。
前世的生活。叫人分东西，问天天问地，一种痛苦。啥人知？若想你分分分分自己，不想你真真真真伤悲。虽然亲情香话味，嘛着做一个。